总统对我一直都非常支持，非常鼓励啊。那今天共同来看画展，心情很好。马总统的回答对你支不支持？你觉得他有诚意吗？当然很有诚意啊！总统对我一直都非常支持，非常鼓励啊。那今天共同来看画展，心情很好。可是他被问到说，就是有没有要支持你选总统选到底的时候，他好像没有回答。只要国民党提名的话，我想这一定是选到底吧。那不然的话，现在讲选到底，免得造成误会，那一定是我们全党团结一致，没有所谓二阶段啦。就是国民党只要团结一致啊，尤其是我们展现出我们的努力跟实力，我也相信我们会推出最强的候选人，大家放心。那这个阶段会有一些这样的疑虑，就表示我们不够努力，不够强。那只要我们够强，我相信大家一定会全力团结支持。没有二阶段的意思是说，你觉得最后不会有韩市长这个选项？我相信最后就是国民党的初选之后提名出来，就全党团结一致啊。那韩市长，我说他是我的好朋友，也是我们国民党的资产。我们现在支持韩市长全力的拼市政。那至于初选的事情，还党目前还没规划出时程嘛，目前只有讲出3-7这样的一个比例。那时程公布了以后再说吧。市长，我们初选有那个党员投票，所以我们之后可能会到中南部去 lobby 在支持党员的支持。我会争取全民的支持。会不会特别去争取韩市长的支持？放心，一定会的。